拆两个电源，都是海盗船，一个是 HX1000i， 一个是 RM1000X。拆开看一下它们内部做工用料有没有什么区别。准备开拆。这两个电源已经拆开了。首先，这两个电源风扇是不一样的。左边这个是 HX1000， 它的型号是 135P， 右边这个是 RM1000 135L。这个是一个2线的风扇，这个是一个4线的。之后再看一下内部，内部整体结构几乎是一样的。这个少一个电容，是之前被我拆掉了。电路结构、元件位置是完全一样的，只有一些细小的差别。比如说这个 HS1000 呢，它这个位置是有一个继电器的。这个 RM 呢，它是没有继电器。这两个大电容的规格也是一样，都是400伏470微法，两个并联。开关管呢，开关管型号看不到，型号应该我觉得是一样的，控制芯片也都是一样的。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次级保护电路。这个 HS1000 它用的是单片机，这有个单片机，因为它有一个数据线接口，能连到电脑上，电脑之后下个软件可以监测电源、风扇转速，还有各种电压。这个 RM1000 它这个风扇控制电路呢，还有保护电路，它是用的这个上面有一个是，我记得这个是电压比较器，好像是。这个 HS 是单片机，变压器体积也都一样，次级整流管稍微有点不一样。HS 这个12伏的整流管好像比它多了一个，这个是5个。这个 RM1000 这个是4个整流管。其他的呢几乎都是一样的，没有发现哪里不一样。3.3伏和5伏都是 DC 转 DC 电路，只不过电容的颜色不一样，这个是红色，这个是蓝色，规格应该都是一样的。其实这个 HS1000 比这个 RM1000 呢也没有什么升级，只不过就是多了一个单片机，加了一个这个东西。但是这个东西也没什么太大用处。还有就是 RM1000 把继电器给剪掉了，把继电器剪掉，这个是非常不应该的，因为它是一个必须的元件，不是说可有可无的。还有就是散热片不一样，这个散热片是这样的，它这个是这样的。离近点看一下，是不是没有什么区别？唯一就是保护电路这个小板上是不一样的。后边接口呢，接口这个多了一个指示灯，多了一个数据线的接口，体积什么的都是一模一样的，这些元件的位置也一样。那这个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。